房仲绝对不敢说买老大楼等于花钱找罪受。20年工程老手把5件事一次讲完。一个周末下午，你跟着房仲走进一栋屋龄快30年的电梯大楼，外墙是那种土黄色的小方砖，中庭有一座早就不喷水的水池，管理员坐在柜台后面翻报纸。电梯门开合的时候，会发出一种闷闷的，像是有东西卡住的声音。从1楼走到你要看的那一户，房仲通常会讲4句话。第一句，这栋公设比只有 12%， 你看看现在的新大楼，动不动就 33% 到 35%， 同样的钱，你买到的实际使用空间多出一大截。第二句，地点无敌，捷运走路5分钟，市场、学校、医院全都在旁边，这种区位以后不会再有。第三句，总价只要旁边新大楼的一半，自备款压力小很多，你不用把自己逼死。第四句，而且你看它屋龄都这么老了，说不定以后还可以等都更。这4句话没有一句是谎话，但每一句的后面都藏着一张没有被拿出来的账单，而且这张账单不会在签约那天出现，它会在你搬进去的第3年、第5年、第8年，一张一张慢慢寄到你信箱里。要讲清楚这件事，我们把3种人的说法放在一起对照。第一种是房仲，他看的是这一次交易能不能成立。第二种是在工地待了20年的公务老手跟结构技师，他们看的是这栋楼接下来10年会坏掉哪些东西，修一次要多少钱。第三种是银行的授信人员，他看的是这栋楼还能活多久，值不值得借你钱。有意思的地方在于，这3种人讲的话其实一点都不冲突，他们只是站在不同的位置，看着同一栋楼。房仲看的是现在，工程的人看的是中期，银行看的是终点。今天要讲的5件事，就是把这3张表格摊平，一次对齐，先给一个数字，好让大家知道这件事跟多少人有关。根据内政部不动产资讯平台的统计，全台湾屋龄超过30年的住宅已经来到516万户，占全国大约960万户住宅存量的1半以上，其中屋龄超过50年的更突破101万户。台北市的情况又更极端，30年以上的住宅比重长期停留在70%上下，平均屋龄逼近37年。桃园市到2026年第一季，屋龄超过30年的住宅也已经有42万3000宅，占全市住宅的4%，5年之内就增加了12万1000宅。换句话说，在台湾买房，你有极高的几率就是在买老屋，差别只在于你知不知道自己买到了什么。第一件事，公设比越低越划算，这句话只讲对了一半，真正的问题不是公设比，是这栋楼有没有存到钱。老大楼的公设比确实低，20几年前甚至30几年前新建的建案，梯厅的登记方式跟现在不同，很多梯间被算进主建物，屋檐、花台、露台的登记逻辑也跟今天不一样，加上早年根本没有健身房、阅览室、宴会厅这些东西，账面上的公设比自然就低。所以房仲说你买到的10坪多，这是事实，但工程的人看到的是另一件事。一栋大楼的公共设施，不管你买房的时候有没有把它算进坪数里，它都存在，都会老，都要花钱养。低公设比只是代表你没有为它付钱买下产权，并不代表你不用为它付钱做维护。而真正的地雷藏在一个大部分买方从来不看的地方，公共基金。台湾的公寓大厦管理条例是在民国84年，也就是1995年才公布施行的。在那之前新建的建筑物，法律上根本没有强制建商提拨公共基金这回事。这代表什么？代表1995年以前完工的老大楼，绝大多数从第一天开始账上就是0，它能存下多少钱，完全看历任管委会有没有本事说服住户调涨管理费。那之后盖的呢，也未必乐观。有议员在2026年公开指出，建商依法提拨公共基金的金额是依照法定造价计算，而法定造价跟实际造价严重脱钩，实际工程成本经常高出核准造价3到6倍。也就是说，就算建商完全依法办理，那笔钱从一开始就不够。更常见的状况是，很多大楼把经常性支出跟修缮基金放在同一个账户，平常保全、清洁、水电、电梯保养一扣，年底根本不剩什么。我们来算一笔很简单的账，一个300户的社区，管理费1坪收40元，平均一户30坪，
一户一个月1200元，全社区一个月是36万元，听起来不少，对不对？但保全24小时3班、清洁人员、公共电费、电梯月保、机电维护、行政杂支扣完，通常剩不到30%，而这30%还要撑起未来电梯、消防、发电机、外墙的全部汰换。有房产研究站在2026年整理出一个很实际的判断标准，健康的社区长期修缮基金应该维持在每平3000元以上。一个300户平均30平的社区，总平数9000平，换算下来账上应该躺着2700万元。你猜实际上有多少社区做得到？所以公务老手看老大楼的第一个动作，永远不是走进屋内看装潢，而是问管委会拿3样东西：近3年的区分所有权人会议记录、近3年的财务报表，还有欠缴管理费的户数与金额。会议记录告诉你这个社区有没有能力做决定，财务报表告诉你他有没有钱，欠缴率告诉你他的执行力还在不在。这里要讲一句可能会得罪人的话，管理费不是成本，是保费。一平收20元的社区，看起来每个月省了几百块，实际上是把未来的一次性大额支出往后推给还住在里面的自己。低管理费从来不是社区的优点，它往往是一栋大楼开始走下坡的第一个讯号。第二件事，一栋大楼的公共设备会在差不多同一个时间一起坏掉，这叫做同步到期，也是老大楼最恐怖的地方。大楼不是慢慢老的，它是一段一段老的。前面20年你几乎不会有感觉，因为所有设备都还在保固跟寿命之内。但过了25年这条线，事情会变得很不一样。先讲电梯，市场行情上，一部电梯的全面更新成本大约落在100万到150万元，楼层越高，行程越长，价格越往上加。如果只是换零件不换车厢，最低阶的方案也要几十万起跳。而电梯不是换一次就一劳永逸，它的机械寿命大约20到25年，控制系统的电子零件更早停产。实际案例是什么样子？2025年底就有一个屋龄30年的社区在区全会上讨论全面更换电梯，3栋大楼总共7部，报价超过1700万元，换算下来一平要摊1700元左右。一户40平的住户一次要拿出64000元，而这还是有钱可以讨论的社区。更多的社区是连讨论都讨论不出结果，最后选择把3部电梯关掉一部，2部关掉一部，用降低服务水准的方式硬撑。这里有一个非常多人搞错的观念，有些低楼层的住户会认为，我住2楼，我根本不搭电梯，凭什么要我出钱？答案是不行。依照《公寓大厦管理条例》第10条第2项，共用部分的修缮、管理、维护由管理负责人或管理委员会为之，费用由公共基金支付，或由区分所有权人按其共有之应有部分比例分担。同条例第7条第5款也明定，电梯属于区分所有人生活利用上不可或缺的设施，不得单独分割处分。法院已经有明确判决，只要电梯基金的分配基准经区权人会议决议通过，且与共有应有部分比例相当，管委会请求支付就有依据，你用不到，你还是要付。而电梯只是开始，跟着电梯一起进入汰换期的还有一长串东西。顶楼的防水层一般10到15年就该重做，地下蓄水池与水塔的清洗、防水、结构修补，扬水马达与加压马达，紧急发电机，消防的洒水系统、消防栓、警报主机、紧急照明，地下室的排烟风机、减压阀、中继水箱，这些东西单独拿出来，每一项都不算天文数字，但它们几乎是同时到期的。再加上消防与公安的法规正在收紧，近年几起重大住宅火灾之后，中央跟地方陆续强化建筑物公共安全检查制度。新北市自2025年1月1日起，把6楼、7楼的集合住宅也纳入公安检查申报范围，并且加严了安全梯间、天花板、墙面装修材料跟出入口的规范。到2026年上半年，整体申报率大约只有2%。新北市泰山区就有一个集合式社区，因为梯间装修材料不符合规定，必须拆除与重做天花板，费用超过100万元，住户当场反弹。而依建筑技术规则，安全梯间如果使用木质或其他非耐燃材料装修，逾期未改善，可处6万到30万元罚过。还有一个很少人注意的项目，
机械车位。老社区常见的是沉箱式车台，用了20年以上，油压管线开始外泄，上层车位升不起来，下层的车也就开不出去。更麻烦的是责任分担，上下层属于不同的所有权人，换一组车台的费用要怎么分，往往谈不拢。有车主为了说服上层邻居一起换，被对方开口要5万元的补贴。所以工程老手看老大楼会问一个非常具体的问题：电梯是哪一年装的？上一次大修是哪一年？发电机跟消防主机是不是原厂原机？顶楼防水最后一次做是什么时候？这4个答案拼起来，你就知道未来5年这栋楼要跟你要多少钱。第3件事，墙壁里面看不见的东西才是真正的地雷。老屋翻新的市场行情在2026年大概是这样：屋龄20到30年，中阶装潢每平8万到14万元；屋龄30到40年，每平10万到18万元；屋龄超过40年，每平12万到22万元。同一种装潢等级，老屋每平就是比新城屋贵2万到5万元。多出来的钱跑到哪里去了？跑到你完工之后永远看不到的地方。一户老屋的隐蔽工程加总起来经常落在30万到80万元，全屋电线重拉。以3房2厅为例，大约6万到10万元。如果有管线老化、供电不足、设备破损，会拉高到7万到12万元。大电重拉，也就是台电干线到电表之间的那一段，3万到5万元。而且依法只能由持有甲级室内配线技术师证照的师傅施作，防水重做3万到25万元。给排水全面更新，范围大一点就是15万到45万元。最容易失控的是排水。屋龄20年以上的房子，原始图说有时候早就失效，或是历经多次修缮之后，管线走向已经改了，师傅不敢直接切管，必须先开挖确认。光是开挖确认还不含修缮，就要1万到3万元。如果走向异常，需要改管，再加2万到5万元。而这种状况最常在浴室拆瓷砖之后，厨房改排水位置的时候爆出来。还有一个很少被讲的细节，早期建筑的水泥密度高，30年以上老屋开1公尺壁槽的人工费用可能是新成屋的 1.5 倍到2倍。旧式的2寸排水管现在都要改成3寸以上才顺畅，而整套更换要拆地坪、敲地排，工程量远比想象中大。粪管移位一处5000到9000元，如果马桶位移超过5公分，就得打出原有地坪，或把浴室架高15公分以上才能重埋，否则泄水坡度不足，将来就是3天2头堵塞。但这一段最关键的重点其实不是钱，而是一个结构性的问题。你家的水电管线分成2种，一种是你家里面的横向支管，这是专有部分，你自己花钱就可以换；另一种是贯穿整栋楼的垂直立管，这是共用部分。而漏水、水压不足、排水回堵这些问题，很多时候是出在立管，不是出在你家。你把自己家里拆到见骨，全部换新，如果整栋楼的立管没有一起换，你家还是会漏，只是漏的时间点延后而已。而要换立管，你需要的不是预算，是全社区的共识。电力容量是另一个时代落差。一栋30几年前设计的大楼，当时一户的用电规划可能只考虑2台冷气、1台冰箱、1台电视。今天呢，4台变频冷气、电磁炉、烘衣机、烤箱、洗碗机、除湿机，再加上1台电动车。很多老大楼的住户会发现自己家的电表容量根本不够，想加大就得请甲级水电向台电申请增设用电，处理入户点之后的线路重拉。到了电动车这一关，问题就从个人变成集体。社区的契约容量是当初依照公设、电梯、照明、给水马达的需求设定的，通常完全没有预留给数十只充电桩同时使用的余裕。一只7区的慢充桩看起来不大，20只同时运作就是140区，足以压垮多数中小型社区的契约容量。轻则跳电，重则被台电加收超约附加费。要解决，社区要么导入能源管理系统做动态负载分配，一套大约20万到30万元，要么走专设一户另拉独立电表箱，而后者在既有旧建筑上的施工难度跟费用又更高。这笔钱谁出？没有电动车的住户会不会同意？这又是一场区权会的战争。第4件事，结构跟外墙，这是5件事里面唯一一件花钱也未必救得回来的。台湾建筑物的耐震规范是一段一直在往上修的历史。要看懂一栋老大楼的体质，
你得先看懂这条时间轴。民国63年，也就是1974年以前，台湾的建筑法规根本没有地震的抗震要求。1974年开始，有了建筑物耐震设计规范。1982年之后，依照建筑物的用途再加入不同系数。因为墨西哥大地震跟日本阪神大地震的灾情，主管机关又在1989年、1997年增订了盆地效应与土壤液化评估的细节，并做了大幅更新。1997年之后的规范基本上才算完备。真正的分水岭是1999年的921大地震。震后规范针对设计地震力做了全国性的修改，除了台北、高雄之外，其余原本的中震区全部改成强震区，设计地震力系数从 0.23G 调整到 0.33G。 而最完整的一次是2005年12月的修订，把全台7组断层以及地盘类别纳入影响因子，断层两侧12公里分成4个级距，越靠近断层抗震系数放大越多。这次修正在2006年1月1日生效，所以严格来说，一栋建造挂号在2006年以后的房子跟一栋1980年代的房子中间差的不是几条法规，是好几个世代。实务上最直观的差别是柱子的尺寸，旧规范下的柱子可能只有24公分，而现代规范的最小要求是30公分。再往下还有2个历史包袱，第一个是海砂屋，也就是高氯离子混凝土建筑物。台北市的鉴定补助以民国84年1月23日，也就是1995年1月23日以前新建的建筑物为主要对象。这个时间点就是重点区间。氯离子会让钢筋锈蚀膨胀，撑裂混凝土，最后造成保护层剥落，钢筋外露。这种问题不是修，是拆。台北市甚至为此设有专案的公办都更重建机制。第二个是辐射屋，来自民国71年到73年期间的部分钢筋，时间更集中，但同样是致命伤。外墙则是老大楼在2026年最迫在眉睫的一件事。台北市依据建筑管理自治条例第31条之一，要求达到一定年限的建筑物必须委托专业机构办理外墙安全诊断检查与申报。现阶段的规定是，位于商业区11楼以上且屋龄达30年以上的建筑物，必须在2026年12月31日以前完成首次安全诊断申报，逾期未完成申报，可处1万元到5万元罚款，并限期补办，届期未补办者还可以按次连续处罚。也就是说，如果你正在看的是台北市商业区一栋11层以上的老大楼，这件事的期限就在今年年底，不是未来，是现在。而就算没有到申报年限，责任也不会消失。外墙原则上属于共用部分。公寓大厦管理条例第10条第2项，修缮维护是管委会的职务。瓷砖掉下来砸伤人或砸坏车，成立管委会的社区由管委会负责，没有成立管委会的，责任就回到全体区分所有权人身上，而且是连带责任。受害人可以选择向其中任何一人求偿。除了建筑法上的裁罚，还有民事赔偿跟刑事责任的可能。好消息是，政府在这一块确实有补助。建筑物结构安全性能评估分成初步评估跟详细评估，中央对初评的补助大约每件12000元到15000元，详细评估的补助最高可以到40万元。如果评估后确认耐震能力不足，还有私有建筑物耐震弱层补强的补助，补助比例 45%， 上限450万元。危险度总分较高的案件，补助条件更好。但这里要讲一句很现实的话，结构补强能做的是提高安全性，不是把一栋1980年代的楼改成符合2006年规范的楼，它是止血，不是回春。这也是为什么工程老手在讲老大楼的时候，会把结构放在最后一个门槛，因为前面4件事都是钱的问题，只有这一件是钱也解不完的问题。第5件事，银行比房仲诚实，而所谓等都更，往往是最贵的一场赌注。先讲银行，银行核贷的时候有2条跟屋龄直接相关的隐形天花板。第一条，贷款年限加上屋龄不能超过50年，少数银行放宽到55年或60年，但多数以50年为基准，也有以65年为上限的较宽松算法。屋龄10年的房子最长可以贷40年，屋龄20年剩30年，屋龄35年剩15年，屋龄45年只剩5年。第2条，贷款年限加上生贷人年龄不能超过75年，40岁的人最长贷35年，
55岁的人只能贷20年，而这两条是同时运作的，银行会取比较短的那一个。所以一个45岁的人去买一间屋龄30年的房子，年龄限制让他最多贷30年，屋龄限制让他最多贷20年，最后拿到的就是20年。年限被压缩的杀伤力，很多人第一次算才会吓到。同样贷款500万元，利率以年息 2.3% 计算，贷30年，月付大约19000元，只能贷15年的话，月付变成33000元。同样的钱，月付差了将近1倍，你省下来的总价全部在月付里面还回去了，而且是用更紧绷的现金流还。成数也一样，屋龄5年以内的新城屋，首购有机会贷到8成，条件好的甚至能谈到8.5%。屋龄5到15年的中古屋黄金期，大约7.5%到8%，屋龄15到25年，大约7%到7.5%，而且开始出现银行建价低于成交价的情况。过了25年，成数继续往下掉，银行建价跟成交价的落差会越拉越大，而那个差额全部要用你的自备款去补。某些状况银行会直接拒贷未办保存登记的建物、经鉴定的海砂屋、屋况严重不佳或格局无法转手的物件都在名单上。而双北以外的老屋，银行的态度又更保守。这里藏着一个很多人忽略的连锁反应，你买得到不代表下一个人买得到。你今天用现金优势买下一间屋龄30年的房子，5年后你要卖，那时候它已经35年，下一个买方能贷到的年限跟成数又更差，愿意接手的人自然更少。老屋的流动性折损是一条单向下坡的路，所以工程的人跟房产的人都会给同一个建议，买中古屋签约的时候一定要在契约上加注，如果银行核贷成数未达某个约定比例，或是无法通过房贷，买方可以无条件解约。这一句话可能是整份合约里最值钱的一句。至于等都更呢，我们把数字摊开来看，都市危险及老旧建筑物加速重建条例，也就是俗称的危老条例，是在2017年5月10日施行的。从2019年到现在，内政部每年投入超过1亿元的预算，补助民众办理耐震评估。截至2025年3月，全国完成的结构安全性能评估将近2万件，而核准的重建计划只有4197件。危老条例原本明定施行期限到2027年5月31日为止，内政部已经在2025年11月27日通过修正草案，打算删除落日条款，把条例名称改成都市危险及老旧建筑物重建修缮促进条例，并纳入老宅延寿机制，扩大租税优惠，新增捐赠社会住宅，可享最高基准容积 15% 的奖励。目前草案仍在立法程序中，官方的说法是力拼在2027年5月31日之前完成，并以那一天作为新旧制的基准线。但这里有一个关键的反转，跟今天的主题直接相关。危老跟都更真正跑得动的，从来就不是电梯大楼、低矮的公寓跟透天厝所有权，单纯土地持分高才是优先对象。反过来说，楼层越高的大楼，每一户分到的土地持分就越少，所有权人越多，整合成本越高，只要出现一户钉子户，整个案子就卡死。而且新法还增订，重建计划基地未达500平方公尺者，容积奖励上限要从基准容积 1.3 倍或原建筑容积 1.15 倍，下修为 1.2 倍或 1.1 倍。小基地的诱因只会越来越薄。再看老宅延寿，这个计划编列了3年50亿元的预算，公寓型的公共空间补助最高 65%， 整栋合计上限960万元，室内修缮一般户20万元，高龄或弱势户30万元。项目涵盖增设电梯、公共电路更新、给排水管路翻新、梁柱耐震补强、楼梯修缮、外墙拉皮，听起来很诱人，对不对？但请看清楚它的适用对象，屋龄30年以上，4楼到6楼的老旧公寓，或是6楼以下的透天厝，而且住宅使用比例要超过一半。桃园市2026年推出的旧公寓微型修缮补助，锁定的也是未成立管理组织的4到6楼老旧公寓。也就是说，一栋12层楼的老大楼，很可能两边都占不到，它等不到都更，因为整合成本太高，它也拿不到老宅延寿的公共空间补助，因为它不是4到6楼的公寓，它只能靠自己的公共基金把电梯、消防、外墙、管线一项一项扛下来。而这正是
房仲在讲第4句话的时候不会跟你说的部分。讲完这5件事，我们用一个很粗的试算把它变成一个看得懂的数字。假设有2个选项，总价都是1500万元。A 是乌08年的电梯大楼，公设比高，室内空间小。 B 是乌08年的老大楼，地段更好，室内实际使用坪数比 A 多出6坪。光看签约当天 B 压倒性胜出，而且赢得毫无悬念。但把时间轴拉到10年， B 的乌09让贷款年限被压到22年，跟 A 的30年相比，同样的贷款金额，光是被压缩的年限，10年之内多付出的本息现金流就是一笔看不见的支出。入住之前的水电重拉、防水重做、格局与卫浴调整、隐蔽工程保守抓50万元。接下来这10年，社区大概率要面对电梯汰换、顶楼防水、消防设备改善这几件事。如果公共基金余额不足，一户被分摊10万到20万元是非常常见的数字。再加上外墙诊断与局部修缮的分摊，全部加总起来 ，B 在10年之内额外要准备的现金经常落在100-200万元这个量级，而且它不是均匀发生的，是分次突然在你最没有预期的时候寄到信箱里。这不是说 B 不能买，这是说 B 的真实成本从来就不是1500万元，你必须自己把那100-200万元加回去，再拿去跟 A 比。很多人买完老屋之后觉得被骗，其实没有人骗他，只是他从头到尾都在用一个不完整的数字做比较。讲到这里，可能会有人觉得那老大楼干脆不要买了。其实不是这样，老大楼真正的问题从来不是老，而是资讯不对称。同样，乌08年的2栋大楼，一栋3年前刚换完电梯，做完顶楼防水，外墙诊断通过，公共基金账上还有1000多万。另一栋管理费1坪30元，收了25年，账上不到200万，电梯还是原厂原机，外墙已经开始有空鼓声。这2栋在房仲的物件页面上看起来一模一样，价格也可能差不多。而且公平地说，老大楼有它无可取代的东西，它的地段通常是新建案再也买不到的，因为市中心的速地早就用完了。它的实际使用坪数确实比较高，同样的居住面积，你付的单价低很多。它周边的生活机能是几十年累积出来的，市场、诊所、学校、公车路线全部成熟。这种东西新重化区用10年也长不出来。它的租金投报率往往比新大楼漂亮，因为分母比较小。而且一栋结构健康、管理有力、公共基金充足的老大楼，实际的居住品质完全可以赢过一堆外观漂亮但管委会一团乱的新社区。所以最后我们把工程的人、法律的人、银行的人讲的东西收敛成一份勘屋的时候真的用得上的顺序。第一，先要3份文件，不是先看装潢。不动产说明书要逐项看漏水、壁癌、渗漏的揭露内容，因为卖方若勾选无漏水，而事后查出交屋前就存在的渗漏，这份勾选就会成为判断是否隐匿的重要证据。近3年的区权会会议记录要看社区有没有能力做决议，近3年的财务报表要看公共基金余额除以社区总坪数，看看有没有超过每坪3000元。第二问4个年份，电梯是哪一年装的，上次大修是哪一年，消防主机与发电机是不是原厂原机，顶楼防水最后一次重做是什么时候，外墙最近一次诊断或修缮是什么时候。这4个年份会直接决定你未来5年要被追加多少钱。第三，看建造挂号的年份，不是看使用执照的年份。前面讲过，1997年、1999年、2006年是3个关键节点，挂号时间决定它适用哪一版耐震规范，这件事比任何装潢都重要。如果是1995年1月以前新建的建筑物，海砂屋的疑虑就必须主动查证，不能靠猜。第四，花钱做2件事，一次专业验屋，一次结构安全性能初步评估。初评有政府补助，费用不高，但它是唯一能把猜测变成报告的方法。一位做了20年的公务老手常讲一句话，30年以上的老屋做结构评估的那1-2万块是全部预算里最不能省的一笔。第五，签约的时候把贷款条件写进去，核贷成数未达约定比例可无条件解约，这一句要白纸黑字写在合约里，不是口头承诺。最后回到那个问题，买老大楼到底是不是花钱找罪受？答案是看你买的是哪一栋，
以及你算的是哪一笔账。如果你只算总价，那老大楼永远是最划算的选择。但如果你把未来10年的公共基金分摊、电梯汰换、管线重拉、外墙修缮、贷款年限被压缩之后多付的利息全部加进去，算总持有成本，那答案就会因人因屋而异，有些依然划算的惊人，有些则是彻头彻尾的陷阱。房仲卖的是这一间房子，银行算的是这一栋楼还能撑多久，而真正要住进去，要缴那笔特别分摊款，要在区权会上跟邻居吵3个小时的人是你。在台湾，屋龄30年以上的住宅已经超过516万户，这个数字每一年都还在往上加。老屋不是一个可以躲开的选项，它就是未来10年台湾居住市场的主场。与其问老大楼能不能买，不如把这5件事变成你看屋的固定流程。因为买房这件事从来不是谁运气好，而是谁在签约之前问对了问题。